有，我们本来想说早上带他去阳明山下来了以后，可能会带他到士林官邸看看花，因为想说他在家里就无聊嘛，然后就是对，而且他也很方便。对啊，然后就想说，因为士林官邸不用走很远，就是只有下来下车看一下花，绕一下啊，然后这样子的话，你的意思是说，接着就是到板桥你那边吗？因为是他们，我现在孩子带着，然后我们有他们弱点，他们是说大概两个钟头，中午我们会带他们去吃饭，吃完是下面空档，他们也会想要看花。对，那有没有什么中间？有没有什么中间的点不一定要绕回板桥，让妈跟你们会合或怎么样，然后我们就会那个，不是现在就是因为你不能让他住在咖啡厅4-5分钟嘛。 OK， 那2点到6点这段时间，你的意思是说可能就是要到板桥就对了。我只是建议啦，因为那你不能让他，那不然的话就是这样好了。就是因为你自己又跟天神说要跟他们打球。我不是跟他们说要打球，是昨天罗罗有说说球带着，所以呢，我们是没有跟小孩承诺说一定会，因为重点是陪妈打球，打不打都无所谓啊。这段没什么讯号、啊。哦，这段没讯号，喂，听得到吗？这边没讯号。对了，你跟他约个。没讯号，喂，听得到吗？没信号。No, no sign, no. 没有讯号，等一下好了。你这个要在哪里？在会的是在哪里会的？要跑到板桥嘛，就这么的。因为我还要到你家里去拿东西啊，刚才。你还到我家拿东西？啊，我的行李呀、啊。对哦。嗯，刚才忘记拿下来嘛。这是不是很累啊？因为他开始在那边给管，他是开始他自己的小剧场，他不是好吗？他的小剧，我的小剧场我是 OM， 可是我不会做主持，他的小剧场就是他根本不管你们先不要说什么。你们刚刚听明明在讲，他说你们节省答应了，所以要陪他们打球，臭脸蛋。对了，他上次也是对我说你答应了，他对你说我答应了。对啊，每次搞这种飞机，但是你们告诉他，你要在哪里？不行，我们两个要在 double conference， 要不然他这样，我就会习惯那种方法。对，就是按、啊、你说了，你说好了，谁说好了？赖皮。对。哎，你再等一下，你想要在哪里见面？在哪里？在台北市。台北市哈。台北市什么地方见面？啊，你在抖了，他们就在那边，哎。啊，对你比较有方便的。妈，我们再请你看台北市的风景，好吗 ？OK 吗？你可不可以 enjoy 一下就好？我们带你出来。对啊，不用担心，反正一定，我们一定可以约一个。对。Don't think about all your problems, just enjoy. Right. 不要去想，我们会沟通，好不好？好然后你就看风景就好了，没事。好了，就担心里面在这里的哦，漂亮，你哦，很漂亮。你忘记要带给妈妈哈、哦，那你怎样？这是那个要带给妈妈，哎，刘荣的对吧？我不管，干嘛一定要拍照呢？这看。没有，他刚刚在拍那个很好啊，硫磺的。这边是，这边是已经算是北头了。哦，这北头，这是北头。对，阳明山的北头。哎，好啊，不然的话，我们家台北市都不用跑了。因为你是要到哪里跟你姐姐讲，姐都会就会答应。哎，想清楚，所以到时候要准备。不要去板桥嘛，你觉得很远就不要嘛。你可以把德就是给在他快到了最后一站，在这搭捷运拿起捷这样就好了。啊，这行啊。好。
想一下点，然后我才能提议，所以我不是急着通电话就好，通电话没有用，没有想到，对，慢慢的去考虑，因为我们还要回到你家去拿行李，刚才忘记拿下来，不会吧？嗯，不好意思，没有，就是最近谢谢你，给你交代这样子，不好意思，你们反正也有一个很好的时间哈，我们去台东哈，好，台东好地方。你们的山上没有这样子那么可怕哦，我们山上很美。在600公尺处向右转。Mga plantitas, plantitas dyan. Ito pala hindi ko nakuha na. I'm gonna go to the next one.